基隆商工学生代表在基隆市副市长林永发面前完成宣誓，这是111年基隆市成年礼活动现场。全市11所高中职超过100位的学生，在风光明媚的和平老公园宣告自己正式迈入成年。选择在基隆知名景点和平老公园举行，就是希望让基隆子弟在成年后能更深入了解家乡之美。同学们他们即将在转换的人生舞台，不管是就业或是继续升学等等，所以这个的活动对他们来讲，成年礼是一个值得回忆非常重要的一个活动。那市政府事实上在每年都有特别为这些学子们来想一个成年礼的活动，包括田寮河的路跑，包括我们海洋的巡礼，包括我们去登基隆屿，甚至登最高山我们的江子寮山，还有我们的道伦炮台等等，那这些都会特别有意义。那今年我们来到和平岛公园，那其实这也是一个国家级的一个风景区，那也是我们的国家的一个地质公园。那我想借由这样，在这种有专人的解说以及深度的一个探索底下，对我们的学子来讲，对我们基隆地方的特色也会更深一层的认识，对他们这个成年礼的活动，我想会有一个深刻的印象。包括基隆市议会议长蔡旺年代表及市议员何淑平等人都出席这一场成年礼仪式。身兼基隆市体育会自行车委员会主委的何淑平期盼同学们除了学会对自己负责，未来也能成为推广基隆观光的尖兵。因为未来你们会去各个大学，然后去各个大学也可以趁由今天的成年礼，你们认识我们和平岛的这个地质公园，你们可以透过今天的解说，然后去跟你们这个大学的朋友说啊，我们的家乡有多美多美。至于成年后最想做的事，有同学说是去考驾照，也有同学期盼面对学测能有好成绩。考驾照，因为想要骑车啊，想要骑车出去玩。我也是啊，我也是。也是要去玩。考驾照，可是要看能不能考得过，应该不行。然后呢？因为比较方便。成年，我想要把学测考好。主办单位基隆市政府民政处方面也安排同学分组在和平岛公园著名的地质景观十大守护岩进行实境解谜，用愉快的心情欢庆这个人生中的重要时刻。我们成年了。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